看找一个这个有的，好，找一个这个有的。那你要记得，假设你这个画面不见了，通通都找不到，那没关系，你就从这边有一个来源，这边用一个加，好，然后你这边就找一个视讯截取装置，好，然后找到之后，你就按确定，确定了之后，它就会有一个 live 这一个东西，你按确定，好，它就跑出来了。好 ，OK。好，这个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是已经有了，所以我现在把它删掉。假设有这种状态，你就是这样。比方说，然后你比方说现在，好，我现在把它删掉，我先把这个删掉好了。好，删掉就是刚刚那个不见了。这个把它删掉。然后再加一个。好，出来了，然后确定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就你假设这样东西把它锁起来。好，那像音讯也一样，音讯假如像刚刚那种状态，假设它所有声音都不见了，那你就一样再去找，就是再加一个，然后截取音讯输入，照我刚刚这样子确定。好，没有，它现在截取会到2去，然后就确定，然后一样找这一个 mini 的这个。好，然后假设我现在按确定，然后它就会有预设这个有没有？然后你就点它，就会有这么多的东西，你就找这个。好，有没有 ？OK mini 这个。好 OK。好 OK 了之后就确定。好 OK， 那这个我知道。对，好，没问题。因为没有。好，那这有声音就是没有问题。好，所以基本上，刚才那个视讯都回来了嘛？对啊，OK，这个就是啊。好啊，那这个可以帮我都按锁嘛？就是基本上大家比较不会动到嘛，对不对？后面这个可以锁定，他们才不会去乱按。应该是不会的。好 ，OK， 好，耶。就是万一有不见的状态，因为有时候就像你讲的，他可能别人不小心就按到。好，那基本上这几个什么输出截取，全部都是 mini 的那个。对，你只要是有不见，你再去找一次，你把之前的删掉，它就回来了。好，也就是说，不管是输出音效啊、截取音效，所有的音效就是找 mini 那个。对，音效也好，或是影像截取也好，都是要找 mini 的。OK， 现在就是经过这个盒子。好 ，OK， 好 ，OK， 那我知道。好，谢谢。